二段式分析它的形式比较固定，它是一个文段有两道小题，这两道小题是共享五到六个选项，所以我们可以理解为是同一个文段要做两道小题。它分成两大类，一类呢是考你数学的，一类是考你语文的，这个意思啊。这里面数学部分其实跟我们在数学里面做的题基本上很相似，你可以理解为是有两个小问的数学题。它比数学的难点在于它有两个问题你需要同时做，两个问题还有勘定可能有关系，第一问第二问，你第二问可能会基于第一问的内容来去答案，但是它考的范围跟数学是 很接近的、啊、比较像。语文部分跟逻辑特别像啊，考你演绎的，考你这个论证的啊，考你假说的，它可以还可以既考你假说又考你演绎，本质上就是逻辑的一个增加维度吧，这么个意思，好吧。所以说二段式分析跟我们以前就是在数学科目跟语文科目做的题是非常相近的，是最相近的，因为这里面它是不考虑清洗数据的。你看我们在这个图表表格里面，包括未来讲的多元推理中，它是会涉及到清洗数据的，对吧？你数量需要给清一下，不是每个数据都用，但是二段式分析里面基本上每个数据都用，它跟数学题跟语文题很像，每个点基本都用。哎，它主要是要考你什么呢？它的核心想考的新东西就是一个二段，就是你得跳一下，你得分成两个阶段来做，就这个意思，对吧？就是你得比如说我先做第一问，然后基于第一问做第二问，所以它相当于比语文跟数学多了难度，在于它多了一个变量。如果说它这个考题的两个小问是有关系的话，等于多了一个变量，你得控制某一个变量来看另外变量的情况，这是挺有趣的。所以它就是一个咱们刚才讲过这个类似的嘛，之前对吧，这个它的难度就等于像增加变量，它增加一个之后你要先固定某一个动作看另外一个，就这个难度在这儿。那解法呢跟咱们语文数学差不多啊，你充分理解文段，然后利用这个能力来解题就行了。咱们先看几道跟数学题目高度相关的啊，咱们先来看这个。这个题呢看起来很长啊，但是意思呢其实并不难理解啊，它是一个应用题啊，这个意思。他说在一个特定的湖里面， M 呢它有两个位置能去捕鱼，在一个位置呢其实是这个被就是岛数这个地区啊，它呢认预期啊这个 fishing 的产量应该是每小时1000克的鱼，不管它在这钓多长时间。在周边的一个这么一个 pad 的地区，它预期呢是产每小时3000克， OK。 但是有个条件是，如果在这儿每至少一天没有人捕过鱼的话，捕过鱼就不行了呗，就少了呗。那每一个后续小时在这儿啊它捕鱼都会是前一个小时的一半，也就是说比如你第一小时捕3000克，第二小时 1.5 了，第三小时 0.75 了，就这个意思，它是前小时一半。另外那个岛数那地区是都是一没变过。这个 Maria 呢打算是4到10点来去开始捕鱼，每个小时呢在一个地区去捕啊，它从最开始只换一次，只能换一次，不能来回换， OK。 那在一个假设啊，我们没有任何一个人在它之前到过的地方，选择这个情况两个地方的一个捕的小时数量来干嘛呢？来要求最大化它的鱼的产量，算一个极限问题。你要制定一个策略，就是我怎么样才能捕最大，这个其实很好制定，这个并不难，对吧？因为呢在 Fallen Tree 这里这个地方里面它每小时都为一，对不对？而4到10我们可以这么写，4到5 5到6 6到7 7到8 8到9 9到10，总共是6小时，对吧？这6小时里面你如果在 Fallen Tree 这儿都是一，没有任何区别。而在这个所谓的 Path 这个地方，这是 Path 对吧，这个地方只有前两个小时能大于一，而两个小时以后都比一更小了。所以如果你想走最大值的话，那很简单呀，只要两个小时在 Path，
其他四个小时在 Fallen Tree 就行了。我其实不管什么时候换，什么时候换其实无所谓，你反正换一次嘛，你可以先在 Fallen Tree 两个小时，然后再换到 Pass 再换回来都无所谓，只要在 Pass 里面干一下就行，这最大了，没有可能更大了，对不对？所以很明显这个两小时 Fallen Tree 四小时呗，答案做完了，这个意思啊。它就是其实是一个，你说数学嘛也算数学，但是呢它其实更多的是一个一基于这个限制来去制定计划，有点像是逻辑里面的 plan 这个类型啊，要去制定一个计划。这个题呢就是应用题啊，纯应用题。他说啊，这个 G 啊正在考虑啊去这个卖他的一辆车，对，然后呢他这辆车呢其实是被汽油来去驱动的，并且呢他每加仑的汽油呢能跑20公里，他打算去买一个柴油的汽车，这个柴油汽车呢就是每加仑能跑30公里这个情况。他估计呢他这个汽油啊柴油的他每加仑的未来成本是要比汽油的要高5%的。他呢预期去估计两个事儿。第一个事儿就是如果说他保证他总体的开车的里程数不变的话，那么他的成本为多少，就买新车之后啊。第二个事儿就是如果说他保证他的支出不变的话，那么他的这个总共的里程数能跑多少，它是两个问题。然后那所以你看他们俩对应的是什么，这是钱，这是里程数嘛。他说 X 表达他的每个汽油的这个每加仑的成本， Y 呢要表达它的这个总共的里程数，让你选择这两个事。其实你看他把位置这个设好了，就是考你一个最简单的应用题，然后去根据他设好的未知数来列式子，这是个非常简单的应用题嘛。那咱们先列第一个吧，就是我们先考虑一下第一个问题，如果说它的总里程数不变的话，那我们就得先把这个总里程数算出来嘛，是不是？好，那你看啊，首先的话呢我们知道一件事儿，就是 Y 是它总体的总里程数，对不对？好，那么它想算成本，又由于这个成本的关系，我们先把它原来的成本搞出来，它总里程数为 Y。 第一问啊，总里程数为 Y 的时候，因为这是汽油的里程数嘛，我们可以用它相当于它每一加仑的汽油能跑20，用它除以20是它的，这等于什么，这等于它用的汽油的加仑数，就是汽油量，没问题吧，汽油量。然后这个汽油量我们还可以算，他问的是成本嘛，那这个汽油的量怎么跟成本合上呢？相当于你会发现他跟你说了，这个新的这个成本是比他老成本要高5%的，所以如果总里程是 Y 除以30是什么，除以30，因为他的跟你说了嘛，柴油车是30嘛，所以它等于那个柴油量，对不对？这是它的油量，而汽油量乘以汽油，用这个乘吧，乘以汽油的钱。他说了，假设每加仑的汽油是 X， 对吧？所以它乘以 X 是它的汽油的总成本。你是怎么写啊？往后写，就是20/Y 乘以 X 是等于汽油总成本。汽油，写清楚啊！柴油的总成本就应该是 Y 除以30，柴油量再乘以多少？每加仑的柴油要高5%啊，所以应该是 1.05X， 对不对？比汽油高5%，这个就是总成本，柴油的，没问题吧？好，那你看他第一问就是这个吧，问的是如果说它的总里程不变，它的柴油成本为多少，对不对？那所以说这里面它的平均啊，它的总成本啊，一年的总成本就这个了。你看哪个是啊？30/1.05 XY， 没问题吧？这个答案这个啊，所以成本是选这个。
再看第二问，第二问他说如果他想保证总支出不变，哎，那这个刚算完吧，是他总支出吧，就是 y 乘除以20乘以 x， 这个呢是总支出，总支出不变，因为我得通过他搞出多少的用油的量再乘以他这个30才是他的公里数，对不对？所以总支出除以多少，除以 1.05x， 这相当于用了多少的柴油，就是新柴油量，假设这是总支出嘛，总支出除以单位的柴油量等于柴油总量，对吧？这个数柴油量这个数就是 y 乘 x 除以20再除以 1.05x 再乘以多少，乘以的是30嘛，每加仑能跑30，这是总公里数了吧，总里程了吧，你稍微统一一下嘛，相当于约到一个 x 吧，对不对？就是30乘以 y 再除以20乘 1.05， 哎，那约到一些差不多的啊，32乘以 1.05 分之百，对吧？这个数你看哪个对呀，哎，这挺好，是不是？就答案这个，就这么做。你看这个题它就是个非常基本的应用题，对吧？只是它还帮你把 xy 设好了啊，帮你把分数设好了，去带一个方程就行了，就是纯数学题，对吧？所以就我们在二段式里面做的数学题、语文题都是纯语文、纯逻辑或者纯数学题，没有什么其他的，没有很难的，也没有很就是这个个性的。所以说这里面你不需要筛选数据，不需要清洗数据，你只需要把语文和数学拿来用一下就可以了，记得把问题看清楚就行了，好吧？我们再看一个啊，这题有难度啊，我们得要学会啊推理的方式，是一个比较难的，算是吧比较难的数学题了啊。它说有一个等式，这个什么零次方二次方，它呢缺了两个开始的括号，那它呢其实是可以啊，当你把那括号往里面一填就能保证它是准确的。假设啊，它有这么一个基本的算法，就是呢你的乘法跟除法是先于加法跟减法算的，除非括号，这个就是我们小学学过的加减法规则嘛，对吧？就是你括号先算啊，如果没有括号的话就是加减法后算，乘除法先算啊，先乘除后加减，然后他就问你啊，让你去选，在表格里面去选，就是第一个括号可以放哪儿，以及第二括号能放哪儿，以至于让这个东西变成一个准确的表征，选两个，是让你选第一个括号放哪儿，第二个放哪儿，这么个意思。好，那么这个题你逐个去试也肯定是可以的啊，但是这个时间肯定比较久了。所以说那我们只能考虑一个事儿，什么事儿呢？就是我看能不能通过这个关系尽量缩小我的范围。怎么缩小呢？你既然是等式，那我就看一下怎么样能让它前后相等就可以了，对不对？好，那么你看你最终的右边等于6，对吧？而你会发现左边是一个平方的形式，没有任何整数的平方等于6吧，所以说证明这第一个大括号不可能放在这个6的前面，这是不可能的。因为如果它放这儿了，那你里面不管怎么去算，最终肯定这里面是一个整数的平方，那它又不可能等于6，对吧？所以这个点就告诉我第二括号不可能放在6这儿，这还是一个我们叫综合推理的判断，跟刚才那个图表很像，综合推理，之前咱们讲图表里面讲那个啊，很像。因为什么呢？你需要综合这个信息去找到它的这个确定性的信息。你看这不确定吗？这多确定啊，是吧？这个平方不等于6。好，那所以说，我这括号只能放在后面，对不对？但是放在后面，你会发现，你比如说你放在这儿，第一括号，比如说啊，放在这儿。比如说，我们只比如，如果你放在这儿的话，那么也就是说，你脸甭管怎么扩，它里面是一个数的平方，然后5630，30减某数平方等于6，对吧？然后你把30挪过去，就是 r 方等于24，对吧？写清楚啊 ，r 方等于24，没错吧？这一定这么算吧？因为先算乘除后加减嘛。
r 方等于24，没有任何整数乘以24的，毫无疑问，对吗？所以说那这事好办了，我们就知道你放在4前面也不行，所以大概率就放这儿，没错吧？因为你这往后放那更难算了，对吧？所以放在这儿概率很高，我先试试，可以吧？放这儿我先试试，如果第一个放在这儿，就是六乘一个里面的平方等于六，所以这里面肯定是一，同意吧？这是一定的，这里面肯定是一，因为六乘一等于六，这是唯一的可能性，对吧？那如果说里面是一的话，任何数零次方又是一，任何零次方你不管，所以呢，我其实无非就考虑第二括号到底是放在这儿，还是放这儿，还是放这儿，还是放这儿就完了嘛，对不对？那我可以逐个去试一下，对不对？你比如你看，如果说我放在这儿的话，那就是五减一减一，显然不是一，对吧？肯定不可能。放在这儿的话，就是五这个五减去四一分之四，先算乘除嘛，再减一，对吧？这里面是零了。这里面是零了啊，这里面整体是零啊，整体是零的话肯定是不对的啊，因为六乘零不行，所以这也不能放。那我放在这儿试试，这时候你看就是五减去二，五减二再减一减一，哎，这个好是吧？等于是这里面是一嘛，这是一嘛，这是二嘛，先算乘除嘛，对不对？就是五减二减一减一，正好是一，对不对？好，满足条件，所以说第二括号必然放在这儿。放在这儿比较合适，就是构成了五减一减一减一，这是一了，六乘一等于六这个情况，所以第一个括号放在五的前面，第二个放在三的前面 ，immediately before 嘛，对吧？放三前面，所以答案是五和三，就做完了。这样的话你就不用逐个去试，你逐个试的话很耗费时间的，即便有计算器也很费劲，对吧？所以你要先通过它限制条件，尽量推断出一个确定的信息，然后逐个去向后去延展就行了。但是这个题本身难度也比较高啊，这个题呢还是挺有难度的啊，因为它的文字描述比较长，咱们也说过二段式分析中实际上它的这个题目里面没有什么信息是无意义的，那它跟这个表格分析图表理解后面要讲多元推理不一样，它这里面的每一个信息基本上都有用处，比较像是逻辑和数学题，所以咱们得看一下啊，描述越长肯定信息量越大呗，越讨厌啊。这个题呢是说有个公司他打算开始呢去自动生产，然后减少他的这个员工嘛，通过安装一个机器人啊，自动开始的时候，那每个机器人呢会导致一个这是什么15万这么多钱的一个节省啊，就是每一年，因为它等于是机器人来了之后啊能替代原来人力嘛，所以说这个东西等于是节省了这个15万这么多钱。那同时呢它会有一个初始的成本啊，也就是说我初始呢是40万的这个成本，对于它的安装来说，第一年这公司有个60万的预算，再加上什么呢？再加上它这个节省下来那一年节省下来的这些劳务成本。注意啊，这个题转到这儿，就是我们能不能把这个文字转换成它的数学模式很关键，因为你算这个数，你看数这么小是吧，算这个数肯定不复杂，但是你能不能把这个它给的文字转换成它的数学语言，这个事儿是特别关键的。所以说呢，我们其实不单是这个 DI 部分啊，其实像数学啊，像这个其他的部分啊也都一样，我们能不能把这种文字转换成数学语言才是应用题的解题的关键。所以我们怎么能更好的转换呢？一定要建立在充分的理解基础上。那你又回到这个问题了，我们怎么能做到充分的理解呢？其实也非常简单，就跟你阅读读的是一样的嘛，你要做好充分的具象化，对不对？你只有能做好了非常棒的具象化，你才能真正去读懂这个题，读懂之后你自然会有把它那个式子表达出来的冲动，这个意思。所以呢，你一定要把它放到你生活里面想，你就想嘛，你自己去做一个厂小工厂是吧，那工厂里面呢现在有一个新的机器可以替代人力，你肯定是希望用机器来多替人力的。如果你没有这个经验啊，我可以告诉你肯定是这样的。为什么呢？因为人相对来说不好控制啊，他有生病啊，他有这个
这个，他有这个心情不好的时候啊，工作效率低的时候都有可能，对吧？但是机器通常没有，这就是为什么工业革命能大大的一原因之一啊，不是百分之百啊，原因之一啊，就工业革命为什么能大大的去提高我们的生产力？同理，为什么未来 AI 也能提高生产力？就是因为机器相对于啊做这种工作的时候，它会比人类相对靠谱一些。而且成本呢，看起来初始成本比较高，因为你要买机器嘛。但是未来的成本一定会有降低，所以同理嘛，它一个道理啊，就是这个公司呢，它现在相当于我可以在开始的时候啊，我开始之后啊，每一年可以省15万的人力成本，也就是说工资不用付了呗，对吧？也不用付什么医疗保险啊之类的东西啊，啊，对于资本家来说非常好。那另外一点的话呢，就是对于啊第一年的话，你第一年刚开始，你不可能上来就让我这个直接就有机器吧，不可能，要批钱嘛，所以公司会有一个60万的预算，这个预算还要加上什么呢？还要加上我今年这个机器能给他省的钱，也就是说我公司批的不只是60万预算，60万还会加一点。加的是什么呢？加的是我能省的钱，等于公司会先掏出这笔钱来。这个其实跟这个机器省没省完这个钱还没关系，我只是把它作为我的预算的这么一个支出方式之一，这个意思啊。后面呢说这个机器安装这个预算，它在下一年啊，下一年它会有什么构成呢？它会有整个的一个劳务成本构成。什么成本？是那些上一年啊，不是，是那这一年省下的成本，并且再加上前一年省下来的预算，剩的预算。你看，他这年在这儿，他整个的描述是比较复杂的，因为他去想计算这个钱包括消耗的时候，它是明显的是一个函数关系，或者说至少是一个方程关系，对吧？因为他的每一年的钱跟他这一年购买的机器数量，跟他这一年这个初始预算，跟他上一年剩的预算都有关系，对吧？所以说它里面的变量是比较多的，那你列式自然就比较复杂。让你算什么呢？那你算的是在这个预算限制下，最大数量，第一年我能安装机器的最大数量是多少，以及我在第三年，我能在第三年啊，能在第三年服役的最大的机器人的数量为多少？什么意思啊？就是你先算第一问。第一问 x 这个就这个 x 啊，它是让你算我们在这一年第一年的时候刚开始做的时候，我能买上多少个机器？这个其实相对好算，为什么？你可以直接算，因为他说了嘛，这个预算是60万，我们按60算，因为它这个都是后面4个0嘛，咱都不要了，好吧？按60算，它那个一个机预算60万，然后呢一个机器卖40，对吧？那我假设买了 x 个机器，这不 x 嘛，是不是？假设买 x 个机器。这个时候，我的预算应该是加一个什么数，再减去40x，同意吗？为什么呢？因为呢，我这里面我加的什么？加的是我的机器预估在这一年能省下来的劳务成本。他不说了吗？Plus total amount of labor cost，什么 cost 呢？是 will be saved by production in that year，就是我将会省的那些钱，对不对？所以，我预估会省多少钱呢？每一个机器会省15万，就这是把零不要了啊，15万，所以就15x。你要求这个数必须要大于等于零，为什么呢？因为要在预算限制以内，没问题吧？所以说，你解这个 x，然后 x 取整就可以。为什么呀？因为你机器不能是几点几啊，对吧？你这可以直接解，很容易解，所以就是。相当于你可以把这个算上来，60再加上25啊，减去啊，25x 大于等于零，解出来就是25x 要小于等于60，对吧？那 x 要小于等于25分之60，对吧？这个你都不用去拿计算器除啊，这肯定是二点多，是吧？所以说，那 x 取整的话应该等于二，所以 x 肯定是二。第一年它会用两个。这个机器能在预算之内，比较难算的是下一年，就是它到第三年的时候，我能用到的最多的机器数量。注意啊，它是每一年机器不会坏的啊，不是说你今年用了，明年就坏了，不是这样的。它是逐渐去安装这个机器，因为它每年有新预算，预算够了之后就能买，买之后接着省，它肯定是相当于买的更多，因为买的越省的越多，这是文章的意思，对吧？
因为每一个机器都能省15这个数字，所以如果你买的越多，你肯定省的越多，它肯定需要买更多，所以它一个最大值这么来的啊。你可以不买嘛，但是你也可以买的更多，所以说可买的越多，它省的越多，所以说最大就是你买的最多的时候，对不对？好，那所以你看，那我就被迫需要算出每一年的情况，对不对？你看，刚才咱们算的是第一年啊，第一年的时候我们呢会买两个机器，那第一年如果你把 x 代入2之后，你会接个结果，就是60+30-80这个数，这是第一年还能剩的预算。为什么算这个？因为他跟你说了，下一年的预算是由两部分构成的，一部分是下一年预估的钱，还有一部分是上一年剩的钱，对吧？所以你得把现金算出来，才能列出这个式子呀，对不对？所以第二年，它首先的起始的金额应该是十，因为90减80等于10，这是上年剩的钱，还要加上，加什么？注意这很容易错啊，要加什么？要加的是这一年机器预估能省的钱，就是15要乘个数，乘什么数呢？如果我假设啊，这一年是 Z 的话，这个钱啊，比如说，如果假设这一年的这个机器数啊是 Z， 我们要知道这个 Z。如果这个 Z 是这一年新购置的机器数的话，那么这里面应该乘的是 Z 加2。为什么？因为上一年这不是俩机器吗？这不是你解的值吗？对吧？所以说这一年在服役的机器应该是 Z 加 2，Z 是你今年新购买的。为什么单身 Z 出来？是因为你只有这个 Z 才是你需要减的钱数。没问题吧？对不对？因为只有这个 Z 是你需要再去单独购买的，而那个2是上一年你花过那个初始成本了，不用再花钱了。所以这个数是你第二年它的一个情况，你可以解一下。这个值应该是，我们解一下啊，是10+15Z， 再加上30减去40Z， 大于等于零。那这个数可以得个结果啊，结果就是40，就是25Z。小于等于40，对吧？那 Z 就是小于等于，你往一除可能1点多嘛，1点多，所以 Z 如果取整的话就是1，这是第二年的情况。同理，你需要算出第二年我还剩多少预算来算第三年，对不对？那你算一下，这里面是10+45，15乘以3啊，再减40，这个数应该等于的是15，对吧？好，也就是说你第三年起始的预算是15，同理啊，就好算了，后面就跟第二年一样了，加上15省了钱，乘以已经是三个的机器了啊，因为你 Z 上 Z 是一嘛，这是二三个机器了，然后我设第三年买了这个 Y 一个，它是这个数嘛，哎，我们设 Y， 这个 Y 不是这个 Y， 这个 Y 是总共数啊，我们就这个 Y 好吧，然后再减去40Y， 就是这里面的 Y 啊是第三年新购置机器数量8.0，这个表示的是我那个限制预算限制，对吧？你算一下，这结果应该是15再加上 15Y 减去4，加上45减去 40Y 大于等于0，你一合跟第一年一样啊，这个 25Y 小于等于60，这个 Y 呢小于等于25/60，取整8.2。那他问这个问题大 Y 是什么？大 Y 应该是这三年的机器的数量相加才是这个大 Y。因为他问的是能服役的，并不是第三年我新买的，不是这样的，是我总共的到第三年这儿的时候能服役的机器数量，对吧？所以我年初的时候就会根据这个预算来去购置这个新机器，哎，所以说我第三年的时候会购置两台新机器，但加上前两年的两个三个，哎，2+1嘛，加上前两年三个，总共是五个这个新的，也就五个整个的一个机器啊，所以答案是 x 是 2，y 是5，这么来算。这种题就属于在二段式里面比较顶尖的啊应用难题了，因为它呢里面涉及到概念比较多，而且它的变量非常多，你得先把那个题目充分看懂之后，然后去列出它依据预算限制的一个表达式来，然后进行计算。那咱们直接开始，这个题比较简单啊，直接看吧。他说呢，对于一个 y 大于2倍根号3来说，那 function f(x) 它有一个结果 f(x) 等于 y， 那这个 f(x) 等于 y 呢这么一个形式，这个又属于是自变量 x 和因变量 y 的关系嘛，这个关系啊。他说给一个值 a 和 b，
让它满足 x 等于 a，y 等于 b 咯。对，然后问你 a 和 b 是能哪两组值，那很带进去就可以了嘛，把这往里一带就结束了嘛，对吧？所以你看，x 是 a 就等于 y 等于 b，b 分之 b 方加12，对吧？然后它现在是不是告诉你，这个 y 值是要大于等于二倍根号三？也就是说，这个值啊，要大于等于二倍根号三。所以你带 b 的时候，不要从一开始试。因为它给你范围了呀，二倍根号三大于二小于四啊，所以说，那么我肯定得到一个结果，就是我可以把 b 从四开始试，比如说当 b 等于四的时候，我们写一下吧，是吧？b 等于四的时候，那 a 就等于四方加12除以四嘛，那你可以约一下，对吧？就是四加上三等于七，这没有七，所以这个不能选。那 b 等于六的时候，a 等于什么呢？等于6636，哎，六方吧，六方加12也是六，就等于什么呢？就等于六加二等于八，哎，这就有了，对吧？这就 OK 了。所以当 b 等于六的时候，a 等于八嘛，做完了，这么来算，OK 吧？就这个很简单，只是把数带进去。它这个函数是函数，它给这个形式其实指的并不是说 f，它如果它跟你说啊。f(x) 那是不一样的，对吧？但是它现在呢没有 f，它就是给你 x 等于啊 y 分之 y 方加十二，所以说你直接就把这个 x 跟 y 替换成这样两个变量就行了。它只是给你表达了一下自变量和这个因变量的关系，这个意思啊。所以你把 ab 往里面一带就结束了。然后咱们来看一个有难度的啊，这个呢相当于是在用二段式推理和二段式分析啊来考你一个。就是集合容斥原理这个事儿，而且考的是一个容斥的极值问题，相对有难度啊。咱们来看，他说一个特定的公司现在呢有一个政策啊，它政策呢相当于是这个要求他们的员工分成小组 A、B、C 三个组，每个小组是正好40个人，那每一个雇员呢必须得至少是一个小组成员，也就是说呢肯定有人是可以多重身份呗，因为至少一个是吧？那这个公司现在总共是110名雇员。假设 X 就是那些有超过一个小组的雇员，他现在让你算的是 X 的最大值和 X 的最小值，对吧？这呢，least value 和 greatest value，对吧？让你算 X 的最大值和最小值，这个呢就属于，首先它一定是一个集合问题嘛，三个集合有一个交集的关系，对吧？啊，交并补交集的关系，同时。它呢还需要你去算一下极限，典型的容斥原理算极值的问题。这个怎么算呢？你要记住啊，如果是容斥原理求极值的话，你一定是可以考虑我先给出一些变量的，因为如果没有变量，它就没有极限好说，都是常数，都是定值，哪来的极限呀？对不对？所以说它一定是在考你，我需要引入一到两个变量。而且，如果去考虑某一个数的极限的时候，还可能有两个变量，因为我可以控制某一个变量为某些极限值，然后得到另一个变量极限值，这个意思。你比如说，我们算出 y 等于 x 减三减 x 是吧？这是什么意思啊？这意思就是说，当 x 取到极限小的时候，y 就极限大，两个变量。同理，当 x 取到现在的极限大的时候，y 极限小。就是两个变量，我们可以通过它们两个的极值互相确定另外一个极值。所以这种容斥原理求极限的问题，一定要考虑我要引入一些在变的变量来去计算，OK 吧？好，那这个怎么引入呢？这有难度啊。咱们看它什么意思啊？它说每一组都有40个人，就是这个雇员嘛。所以，如果你纯按照组的人数来算的话，我们假设组间没有任何交集的话。它是有120个人，没问题吧？因为40乘以3嘛，有3个小组嘛，A、B、C 嘛，对吧？而它实际的员工数是110个人，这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说这里面出现了10人次，他们怎么样？他们是由这里面的某些人承担的，同意吧？因为有些人他出现了在这43里面。有2个或3个身份，所以说才会出现这个数字大于110的情况。因为110是三者完全没有交集情况，因为人不能分割嘛，对不对？所以人
110人是完全没有交接的情况，而120是当某些人承担了一两个三个人次的时候，没有两个三个人次的时候，它才会产生现象。换句话说，我们假设在这个题目里面，因为你不是超过一个就算 x 吗，是吧？我们这么假设嘛，我们假设这超过一个的分成两种，一种呢，人分两种，这个人分三种啊，一种是承担了一次的，一组的啊，某一个组的，然后某两组的和某三组的，可以吧？因为他说了，每个员工都一定是在某至少去了一个组，对不对？那所以说呢，我就假设110人，他有某一组、某两组这种情况。那么某两组我设成 m 个人，可以吧？那某三组是 n 个人，为什么设这个呢？因为你要求的是 m 和加 n 的这个极限嘛，对吧？就这个数嘛。而你看这十人次怎么跟它对上呢？咱们说了，这110个人里面是人，相当于有某些人人数啊，他就承担了更多的组数，对不对？所以说，如果这一个人，比如说这个人，他实际上加入了两个组的话，也就是说，他在这十人次里面充当了一次，同意吧？我重复一遍这个难度啊，因为110个人里面，假设有某一个人，这个人他呢承担了两个组，他是两个组组员，这个时候他的某一组情况在这里面也包括，因为这个十怎么算呢？是120减110的结果，对不对？所以说他那某一个是这110已经走过去了，已经过去了，对吧？也分配过了。所以说他如果是承担了某两组的人的话，那么他在十人次里面等于还需要再来一次，好理解吧？同理，如果某一个人他承担了某三组的话，那么他应该在十里面来两次，对吧？因为他的那一次已经在110里面当过了，我们这个十是额外当的次数，可以吧？好，那这个其实很像是我们小学时候学那个鸡兔同笼的问题嘛，一个道理啊，其实没有区别。因为我 m 个人是这个当两组的嘛，所以是 m 次再加上2乘以 n 次，因为某三组是 n 个人嘛，那这个 n 个人呢又当了两次在这个十里面，对吧？所以说它就等于是，没错吧？然后我们无非就是要求 m， 我以这个数啊，求的是 m 加 n 的范围，这就好求了吧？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线性规划的问题嘛，你就求 m 加 n 大于等于几，小于等于几嘛。是不是这个呢？其实你都不用去画线啊，这个很短，因为你想啊，如果想让 m 加 n 取到这里面的最大值，是不是？那么 n 等于零嘛？为啥 n 等于零啊？因为呢 ，n 这块它每一个数增加，它会占十里面两次，对吧？而 m 加一个，它只加了一次，所以 n 的权重很大。我要想这个数大的话，那我肯定要 n 尽量趋于零嘛，这样说这整个 m 加就更大了，对不对？因为 n 的权重太大了，在十里面，人家这只是定值。对吧？所以当 n 等于零的时候 ，m 等于十，所以这个十是最大值，因为 m 等于十 ，n 等于零，所以相加就等于十，对吧？相取最小值反过来嘛，让这个 n 尽量大 ，m 尽量小喽，因为 n 的权重大嘛 ，n 是五喽，这是零喽，对吧？所以 m 等于零 ，n 等于五的时候，这个 m 加 n 等于五，这个是最小值，答案是五和十，这么来算啊。当然这种题啊，整体做法其实都差不多。在咱们的这个数学里面也经常考察啊，不经常，偶尔吧，会考察到这个容水里求极限的问题。这种求法一定要熟练。这些啊，就是在二段式里面跟数学相关的这个问题啊。